我们现在在富良野滑雪场，今天跟2位好朋友一起滑雪。嘉诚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嘉诚，还有思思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思思，我又来了。哇，认斗我们暖身差这么激烈，好像不是这一道。馒头山，嗨。对，不能太全自动。这个对我很不利耶。好好玩哦！小小森林，沿着粉红色的路线一直滑，就是一个雪地云霄飞车。不会滑出去，你绝对不会，因为大家都已经帮你贴好了，对，顺着路线。我们待会还要再去一次最下面的那个树林的另外一侧 C 区，它比较受场性。现在没有暴风雪了，今天应该一整天天气都很好。初学者的朋友也可以到 Grano Forest 第一条缆车器上来，然后往左边切就可以到那个可爱的小树林。树林就是专门给学者用，小朋友哈，让初学者不再害怕不整地。这边讲的初学者是会全自动转弯的初学。不是没有滑过雪的。对，虽然就是欧美人士很多，但是我觉得它还是保有一些淳朴的感觉。来到乡下，然后大家都是喜欢滑雪。现在在山顶缆车站旁边，这边有一条路线，只有开到下午2点之前。我们先去看一下。呼呼呼呼。哦，嘉诚还好吗？好，没问题。我告诉他，他再不叫我去打球。
哇吼！哦，你好厉害！下来了，咻咻咻！今天雪松松的。那你的松雪板好玩吗？我的松雪板好玩啊！第一次玩松雪板，漂浮的，就是比较容易弹起来的。哟吼！哟吼！出发！这样。哈哈，光线比较好。联络道不上缆车哦，我们要继续往下滑。线感觉蛮红的，对，然后红线感觉有点黑，对，黑线还好，黑线还好，因为黑线好像都短短的 ，gate 的那些路线才有黑的感觉。可是富良野一整个就是红线，红对对全红，对平均就是红线，平均全红。对，绿线可能就只有下面一点这一点片而已。对北之峰这边比较早关门，北之峰开到3月底，然后我去年那天来看到5月，富良野开到5月。哦，富良野因为比较高，高度比较高一点。对。对。就 S 型的，对不对？哎，你没有在，完全没有在旗子中间。对你完全没有在旗子。小朋友出发了。哦耶！哎，对，那水是另外一个。这个是另外一个，哎呀，哦，好，对，不一样不，一样。对，我们刚刚从那个进去。对。哎，你怎么跑到外面了？对，在那里看起来很像有一个，而且还有人滑，应该很多人这样滑。这个被冲破了。对。
Hello， 小心哦。今天是吃饺有啥？嗯。好，开动吧。去吧。下雪了。出现了 A3的指标，乱乱的，还好没有很难。我喜欢 A3雪道，都没有人，也可以让你选择平缓的替代道路，或者是你要有坡度的大馒头。这条真的蛮好玩的，旁边还有松雪，对，还有松雪，有一点点小树林可以玩。那我们就继续往前喽。看得到外面了耶！对呀、哇，下雪了！它以很快的速度飞走了。哎， ，Nice job！ 爱摸我的好板子，嗨呀！学道的旁边都很好玩，嗯，好美哦。很美啊！哇！
阿乐的小乐园。好玩，好啊，我们去再来一次。啊，营业终了，哈哈哈，好吧，拜拜喽。从那个E2的那个人线走到可以看得到，再往前一点，这个小缆车的顶端有一棵圣诞树，就从这边下来，树最少最好看。发表感想。界外一点都不累，这个比较累，因为那个走路爬山真的很累。H1 比较难啊，对，很辛苦哎、走路很平，很平。很平很平。还不回家，还在树林里面的人。对，他很聪明哎，他这样就不会塞车了。里面的雪最干净。嗯。我刚刚滑在比较边边，也是因为那个旁边雪比较多，中间我觉得有点被刮的，左边雪硬硬的。哈哈哈哈！小心哦！我们逛完了，谢谢雪场给我们好天气，谢谢雪神给我们好雪，还有好雪道。今天逛了好多条线，玩得好开心哦！现在已经下午4点了，我们要收工了。最喜欢的就是下了龙缆之后接左手边那个 lift 上去的 boundary， 那里上去之后，如果像我们运气一样好的话，可以看到美丽的夕阳，然后呢滑下来随便滑都不会迷路，永远都会接到雪道，非常安全的哦。这次是我第2次来富良野，那当然是跟最好的朋友一起来，谢谢你们。这个雪场好不好，跟一起来的朋友很有关系。对，我上次的朋友也很好，我喜欢他 Peggy。对，身后这个就是我们住的饭店，那是北之峰这边应该是最有名的，而且最温馨的。它真的很舒适，而且你看滑下来，我们等下就要滑回饭店，没有来要过一个马路啦。那希望大家滑雪都平安，祝大家滑雪都有好雪，好雪好朋友，平平安安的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，拜拜。